孩子得了甲流后咳嗽不止，很多家长很着急，第一时间用上了镇咳药，大错特错。甲流不是普通感冒，传染性很强，特别是临近开学了，孩子呀更容易中招，处理不当容易引发病毒性的肺炎。那反复咳嗽该怎么办呢？我老婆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。甲流的传染性极强，孩子入园阶段呢更是容易交叉感染，咳嗽总是反反复复的。家长们呢也别着急着用上镇咳药。镇咳药呢，只是抑制咳嗽的症状，一味镇咳容易导致有痰咳不出去，造成更严重的感染，甚至会引发肺炎。当出现咳嗽、咳黄痰、口干、口渴、嗓子红肿等等这些肺热情况，多要选用宣肺化痰、清热解毒的中成药，如医院常开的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这个药入选了2024北京冬季流感中医药防治方案。它组方中以麻黄、杏仁、甘草为主，具有止咳平喘祛痰之功效。里面的金银花、连翘、黄芩、鱼腥草也具有抗病毒的功效。另外家长们千万不要拖着，导致孩子的病情延误。如果孩子持续的发烧、咳嗽、喘得很重，精神状态差，一定要去医院看看，发现问题尽早处理。大家明白了吗？看完记得转发给相亲相爱一家人群，点赞，家人们。